天请到一个特邀嘉宾。来，今天我们的特邀嘉宾是我们的鲁班，是不是很帅？对，是个男生。然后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我们那个猫咪的那个指甲呀，就是尽量的要定期的去修。对，因为它的那个长指甲不仅是会抓破我们的家里的东西，就是它习惯不好的话，然后最主要的是它有可能长得太长会倒钩过来，会抓到它自己的肉垫，会伤到它自己，所以要清理。然后呢，像这种比较胖胖的猫咪，或者是不爱卫生的猫咪，它们的屁屁菊花，那尽量最好每天给它用湿的纸巾给它擦一下，对，因为不然的话它肛周。就是猫咪的肛门腺，其实在洗澡的时候也是需要清理的，但是很少有人会去做到，因为相对来说的话，养猫咪的话，我们不会洗澡那么勤快，可能大家1年给它洗1次澡就差不多了。然后再就是很多的猫咪会容易耳朵里有耳螨，然后猫咪的耳朵呢是一个弯道，所以大家不要在给它掏耳朵的时候很用力的去给它掏里面，我们可以用那个维克的耳飘，给它用完了之后让它自己扫，就是滴进去了以后让它自己甩，然后甩出来了之后你清理外面的就好了，千万不要掏到里面去，很容易伤到它的耳道。就是这些工作就是剪指甲、清理耳朵跟清理屁屁这些事情呢，大家需要经常做。然后还有的就是要记得给它梳毛。同时，广东的这边地方呢比较潮，容易身上有皮肤病。其实皮肤病最好的方法就是让它们多晒太阳。对，让他们养成晒太阳的习惯，留一个小的窗台给他们，让他们多去晒太阳。还有就是，其实耳螨也好，皮肤病也好，就是有的时候，是大家因为没有做好驱虫的一个工作。最好的话就是，大家每个月都用大虫爱的这种驱虫药，体内外给它进行做一个驱虫，就是对它的健康也好，对我们的健康也好，就是这样。然后今天跟大家说关于狗狗的一些小知识。